你都要回美国了，那四季姐没有来送你吗？等四季姐到。哎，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路上车有点多，有点塞，不过还好来得及过来送。姐姐还没到啊？我以为她会跟你们一起过来。哦，我又打给姐姐，但是她的手机关机。我以为我姐已经先到了。应该是姐姐吧。Angie， 林先生，该出发喽。好吧，那我就出发吧。好。Jackie， 一路顺风。谢谢。大家保重了，有机会我会回来看你们的。再见啊，拜拜拜拜。等一下，我帮你开。有了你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我相信人因梦想而伟大。有了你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我忘初心，一直到我倒下，什么都无法对我阻挡。很久，怎么会？其实我认真考虑过必须要跟你去美国的三个理由。第一呢，我已经五年没休假了，那一年呢有20天，所以我等于有100天的假。第二呢，你知道我是一个事事要求完美的人，如果要帮你打帽子还有打背心，你必须要在我身边。第三，我知道，是不是不想浪费机票？当然不是啊，是因为这该死的爱情。我最喜欢这个理由了。Jackie， 我姐就交给你好好照顾了。没问题，是你安排的，对不对？谢谢你给我的惊喜。好好照顾她。姐姐，放开一切，好好玩哦。对。姐，你放心啦，家里面的企业我来顾。放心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出发了。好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休息要乖乖的哦。你要幸福哦。那你要减肥。不幸福就不要回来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想见啊，见不到。拜拜。